抱着一只大猫，那是衣服上的猫。那是衣服上的猫，好不好？我欲要古城的第一道纹零九天，手举山川积云却不渡明书。你的小猫能借我养两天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欢迎焦木哥。此去不休，此去不歇，一念间天荒现面，我任你把荒剑踏碎，凌霄又葬下了天。我这果冻的照片不是果冻，果冻是金渐层，果冻和汤圆都是金渐层。一年间多少云烟问天边还聚笑，多寂寥只见生与月颠倒。咱们先点赞。你的猫真好看，我的猫咱们先点点赞，咱们先给小烟的直播间点点赞。我自纵横赴乾坤，九死百转忽翻成，为赴天下有谁人的苦等。我们迎接热身，欢迎零二幺，好困，困了。金甲无声，波波苍穹，一个人独当天命自浮沉，穷碧落身如俗世谁恨。我寻世外恋之城，你跟耿耿什么关系？你猜，你们猜。今天穿的喜庆，我很少穿红衣服，我真的很少穿红衣服。什么日子？没什么日子啊。要结婚了吗？没有。那意思是人家必须结婚了才能穿红衣服啊，不结婚就不能有红衣服了。大婚之日。